好的，现在玩的游戏是《猫咪大战争》，然后来过一下那个《猫咪雪季》的最后一关——恋死滑雪场。啊，我有在巴哈上看到那个有人 po 的攻略啊，可是他需要那个大狂乱墙跟大狂乱啥来着？哎，这是叫什么？草泥马吗？忘记了叫什么？哦，长颈鹿吗？啊，我现在只有狂乱猫啊，主要它是需要一个猫咪连组，是一个这要翻吗？增加角色攻击力中啊，最后那一只寿像寿司的那只猫要用抽的，所以这个算维克。然后还有一个找不到，还有增加初始金钱中的。哦，日式定时，那这两只好像也都是要用抽的才会拿到，所以这算微氪啦，不能算不氪。好啊，然后就最好是有狂乱墙啊，跑比较快，然后还有狂乱长颈鹿猫，这也是狂乱的，然后最好是有觉醒姆特猫啊，就巴哈姆特三阶的。没有的话，我也有过啊，不过这个比较难过啊。OK， 好的，那就开打。其实三只，两只就可以过，可是有点危险，有时候会没过，就一直放狂乱墙啊，然后就狂乱墙跟草泥马一直放就对了。是这样就过了啊。但是这个好像有点不稳，如果搭那个三阶八会比较稳，就如果他那个墙没死的话，后面那只像大象就打不赢，然后有死，反正这次就是稳的。建议是那个墙死之后可以一直按狂乱墙存一下钱啊，然后把那个三阶巴哈叫出来，这样比较稳一点。不过其实狂乱墙跟草泥马还是可以过啊。如果要快点的话，可以再加一下那个普通的草泥马。好，这样就过啊。OK。然后看一下等级吗？我草泥马20嘛，强势20嘛，啊，狮子猫这个也才20嘛，没用到啊，有姆特猫会比较稳一点。OK， 就这样。YouTube 的订阅不用钱啊，退取才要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下面按喜欢，以及把订阅键揍下去。